跟上我车吗？Romeo 可爱的小奶音不止现身老爸的新歌《粉色海洋》，更直接出现在 MV 中，小小的身影俏皮地漫步在沙滩上，风度破表舞。拿着草帽奔跑的模样完全融化了歌迷，目前只学钢琴的 Romeo 还抱着乌克丽丽，像爸爸一样有模有样的拨弄琴弦，但会不会让儿子以后也当歌手？周杰伦表示，小朋友还小，还是看他自己的兴趣。 MV 会入镜只是想记录 Romeo 可爱的样子，特地到西澳的赫特谢湖取景，一大片粉色湖泊，梦幻美景也呼应歌名。保持神秘感，这次父子俩没有同框镜头有点可惜，但周杰伦心情还是很好，还在 IG 上开放提问，更抢先预告之后还会透过 MV 继续带歌迷环游世界，一样走的不要不要的，也再次回应年底就会在新加坡开唱。黄君乐、简宛如报道。